爸爸，苦瓜这样吃太苦了，爸爸给你做个新吃法。走。爸爸先给苦瓜洗一下。先把苦瓜的手屁股切掉，这头也切掉。爸爸，小尾巴给你，好，拿去玩。把苦瓜的心给它掏空。苦瓜里面这层白色的比较苦，要把它刮掉。爸爸拿去焯一下水。苦瓜用清水漂一下，接下来用香蕉给它塞到苦瓜里。然后把它切断。往日情景再浮现，藕碎断了丝海连，轻叹世间事多变迁，爱江山更爱美，那个英雄好汉宁愿孤单，倒上蜂蜜，阿爸想不想吃？来尝尝。你看爸爸吃，好吃。
哼哼哼哼哼哼。